为湿膜咳嗽总是好不了。什么是慢性咳嗽？慢性咳嗽是指持续超过8周以上的咳嗽，常见于成人与老年人，尤其在夜间或清晨加剧，可能无痰或为干咳。支气管黏膜的角色。气道从鼻腔、喉咙一路延伸到气管与支气管，其内层由呼吸道黏膜保护，包括纤毛细胞，负责清除异物与粘液；杯状细胞分泌粘液，保持湿润；免疫细胞与 IgA 第一线防御外来病原；上皮细胞屏障功能，防止刺激物入侵。当这些结构反复遭受破坏时，便会导致黏膜肿胀、咳嗽敏感性升高；粘液过多或过稠，刺激气管反射；局部慢性发炎、神经末梢敏感化慢性咳嗽。常见导致支气管黏膜损伤的因素：过敏原、尘螨、花粉，引发过敏性支气管炎，导致慢性发炎；空余 PM2.5 烟害，刺激呼吸道黏膜，造成纤毛功能障碍；胃食道逆流 GERD， 胃酸回流至气道，腐蚀气管黏膜；病毒感染后遗症，如流感、RSV、COVID 后遗症，造成黏膜未完全修复；黏膜免疫下降 IgA 低下，导致气道自我修复能力下降，易反复感染；肠道菌相失衡，肠肺轴失衡影响肺部免疫反应。治疗慢性咳嗽要从黏膜修复与免疫调节双管齐下治疗。修复呼吸道上皮细胞与杯状细胞，增强 IgA 免疫球蛋白与抗氧化力，调整肠道菌相。营养补充建议：修复呼吸黏膜的营养素，薄荷油放松支气管平滑肌，稀释痰液，抗菌抗炎；黑种草油抑制气道慢性发炎，抗氧化保护肺部，减轻支气管收缩；百里香提取物有强效抗菌与病毒或细菌，促进纤毛排痰，缓解支气管痉挛；车前草提取物修复呼吸道黏膜，缓解干咳，调节过敏反应；要用蜀葵提取物形成保护膜，润滑气道，减轻干咳与咽喉痛；瑶肺草提取物短期抑制干咳，轻度抗菌；洋七菜提取物能增强巨噬细胞活性，抗病毒，抗氧化保护肺部，可促进代谢与调节黏膜分泌，在中医中常用于化痰与改善气喘症状；紫锥菊提取物免疫调节剂，能增强呼吸道免疫力，减少病毒入侵造成的黏膜损伤，亦可缩短感冒症状持续时间。慢性咳嗽不是只有气管发炎，更是黏膜受损与免疫平衡失调的信号。从源头修复气道，结合营养、菌相与生活调整，让身体真正不再咳。